现在我们来到的地方啊，是江西南昌海昏侯西汉大墓的发掘现场。这个大墓的发掘可以说是中国考古史上的一大惊喜，它也被评为了2015中国十大考古发现之一。同时啊，它也是迄今为止我们发现的面积最大、保存最完好、内涵最丰富的汉代列侯等级墓葬。如今出土的文物已经超过了10000多件，生动地展现了西汉时期高等级贵族他们的生活，具有极高的历史价值、艺术价值，还有科考价值。那么这些发掘的文物我们是怎么进行保护的？考古学家们又是用什么样的现代科学技术手段进行考古发掘？受到挤压破损的文物我们又是怎么进行修复和还原的呢？通过今天的节目，我们将走进考古发掘的背后去一探究竟。2011年4月，江西南昌的西汉海昏侯墓正式开始发掘。墓主人刘贺生前集王、帝、侯等多种身份于一体，家世显赫。他的墓室模仿生前的居所，在400平方米的空间内，精心布置了10多个仓、府、库，将生前所有的财富通通随葬地下。发掘以来，墓中出土的文物数量之多，令世人震惊。汉代有厚葬之风，随葬品向来颇丰。对比同时期的西汉墓葬，南越王墓出土文物1000多件套，长沙马王堆汉墓出土文物3000多件套，而南昌海昏侯墓出土的文物竟高达10000余件套。其中包括5铢钱200万枚、珍贵竹简、木牍近1万枚、精美车马器3000多件，超过全国所有汉墓已出土金器总和的马蹄金、麟趾金、金柄、金板478件，还有反映起居生活的成套编钟、博山炉、燕鱼灯、玉璧、玉佩、玉剑具、玉耳杯，有金银图案的漆盘、漆盒、漆尊等，应有尽有，不胜枚举。不少文物在目前的考古史上尚属首次发现。比如说刘贺玉印啊，这个肯定就是独一无二的，全世界也只有这一枚啊。然后还有包括有南昌的这个铭文灯，这个也是首次发现，还有包括我们的青铜温鼎，像火锅形式的这样的一个文物的话，也是首次发现。这个金板以前呢也没有发现过，所以这些呢都是非常吸引观众眼球的一些文物。鉴于此次考古发现的重大性，国家文物局将海昏侯墓的考古发掘工作上升到国家层面，并直接派遣全国顶级专家常驻现场，指导参与大墓的发掘。这是新中国成立以来，继马王堆汉墓、南越王汉墓后，国家第3次派遣专家到现场指导一个墓葬的发掘。所以国家文物局就给我们提出了要用世界文化遗产的标准来做这个发掘，要用大遗址的方法来做这个发掘，给我们提出的目标就是叫做一流的考古、一流的保护、一流的展示。正是秉持着这样一流的目标，海昏侯墓的发掘工作每一步都小心翼翼，工作方案周详缜密，出土文物保护完好。这背后各种保护手段、高科技手段的运用功不可没。走进海昏侯墓的高层平台往下俯瞰，主墓墓室仿若一个400平方米的巨坑。在未被发掘前，这个巨坑上是厚厚的覆斗形封土，像一座小山紧紧压在主墓室之上。从那个比这个棚子还高的那个底下，一直到下来，一直到这个底下，总共是14.88米。14.88米的封土足有5层楼高，发掘过程中稍有不慎就有坍塌的危险，对考古人员和墓中的文物造成伤害。那么考古队如何保护人员和文物的安全？
在墓室现场，我们看到整个墓坑全部用横竖交错的钢架网层层固定，将四周的封土和墓葬本体严密地保护了起来。这一方法叫钢网兜护，是江西考古的一项创新举措。有了它，考古人员在工作时就不用担心四周因发掘而变得松软的封土出现坍塌的问题。在很多盗墓题材的影视作品中，盗墓者们常常会使用各种神乎其神的高科技仪器来探测墓穴的情况。那么，在现实考古中，又有哪些确实存在的高科技手段呢？在我们发掘过程当中，运用了许许多多目前我们能够使用的一些科技手段，比如电子全站仪的使用 ，RTK 就是电子全站仪这些测绘仪器的使用，包括全球定位的那个定位系统，这些我们在使用。整个海昏侯墓园占地4.6万平方米，除了海昏侯刘贺的一号主墓外，还有刘贺夫人的二号主墓及七座其家族成员的副葬墓，以及陪葬坑、祠堂等祭祀遗存，需要大量的测量数据。考古领队杨军提到的全站仪外形像一台复古的相机，通过它定位的坐标数据可以用于绘制墓园和各墓葬的计算机辅助设计图纸，并且准确无误地记录每一件文物出土的位置。此外，考古队还有一项看家法宝——三维激光扫描技术。考古人员只需手持仪器对墓葬现场进行扫描，就能快速精准地获取物体的三维信息。3-4个小时就能完成原来1个月才能做完的记录。为了确保信息记录万无一失，在主墓室顶部，考古人员还长期设置一台高清延时摄像机，每5分钟自动拍摄一次，以后可以很轻易地复原发掘的动态过程。除了对考古现场的测绘记录，对出土文物的保护是重中之重。文物常年埋藏于地下，因封闭的环境往往能数千年都保持原有的状态，但出土后最大的危害就是遇到空气后突然氧化，会造成文物的损害甚至消失。著名的秦始皇陵兵马俑便是如此，他们在出土时原本全为彩色，但出土后受氧化影响，表面颜色在短短的数小时内就褪成了黄褐色。那么，针对这一问题，考古人员又运用了怎样的顶尖技术，为海昏侯墓出土的文物保驾护航呢？我们就专门设计了一个航天工业的，运用航天工业的技术，设计了一个低氧舱，就是里面氧气的含量非常少，充满着氮气。一旦出现这种有机之类的文物，立即进入这个低氧舱里面，等于说减缓空气中的氧气对有机之类文物的破坏。杨军说的低氧设备原本主要用于航天、航空、国防军事等武器保护领域，比如用于保护导弹不受电化学及霉变等损害。将这些设备用于考古出土文物的保护，目前在我国还是头一次。了解完海昏侯墓考古发掘中运用的种种高科技，下一站我们将深入戒备森严的文保重地，探访国宝级的文物瑰宝。在海昏侯墓东侧不远处，有一片戒备森严的白色大房子，它全称叫南昌西汉海昏侯墓文物保护工作站。海昏侯墓出土的所有文物几乎都先经过这里进行保护修复工作。
层层关卡，高墙、电网，还有那只黑背大狼狗，这一切的一切啊，让我觉得这儿更像是戒备森严的监狱。那么高的安保级别，足见这批文物的珍贵性，还有有关部门对它的重视。这也更增加了我对海昏侯墓当中出土的这些国宝，它的期待的程度。一起去看一下。嗨，你好，你好，你好，终于见面了，我是郑涛。今天要麻烦您当向导了。没事没事，我往里面走来。好，我们今天的这位向导叫夏华清，是常驻工作站的文保人员。现在我们在的这一块区域是什么地方啊？现在我们站的这个区域应该就是我们工作站里的核心区域了，就是库房。所有的库房的话，我们是主要是分了三大块，一块是青木器的，有三个库房，还有一个是实验考古室的，在我们往前走还有一个是金属室的，就是针对青铜、金、黄金，还有的玉那一块，还最主要的，这现在是五铢钱，有十一吨五铢钱在清洗。十一吨，我们每一颗钱币我们都要清洗吗？每一颗都要清洗。因为上面它是有污染物的，我们要清洗，一颗一颗清洗，用纯净水清洗，清洗完了以后再用那个烘箱把它烘干，烘干完了以后我们称重啊，再把它分类。博物馆中展出的文物都经过专业的保护和修复，普通观众难以想象这些文物瑰宝在刚出土时的模样。据史料记载，公元318年左右的东晋时期，江西曾发生过一场大地震，使得西汉海昏侯墓墓室坍塌，地震还使得地下水位慢慢升高，墓中的文物被地下水淹没，所以海昏侯墓出土的文物大都沾满了淤泥或被挤压变形。如何让国宝活起来，重现昔日的光彩，是文保人员最重要的工作任务之一。除了清理数量庞大的五铢钱，漆木器的日常保护也是夏华清每天的重要工作。据不完全统计，海昏侯墓出土的漆器有3000多件套，各种饮食器皿、起居用具应有尽有。这些漆木器目前存放了整整3个库房，都处于封存保护状态。说我们平时检查工作就是看有没有漏水，第二个是我们检查水质有没有变化。那我们判断它的水质变化，一个是拿手沾那个水有没有粘稠度，第二是有没有味道来判断。如果盒子里水质发生变化，就必须及时更换上纯净水。这个是我们在刘贺祖墓回廊里出土的一件器物，我们叫做贴金小漆盒，它上面的工艺就是贴金的黄金饰品，它是先画好了贴，剪好了再贴上去的。它那个图案比较丰富，最主要是有禽兽、有人物，还有草树。禽兽大概是以那种，就是我们经常在《山海经》里面看到的有些奇异的那个动物，比如这种那个双头虎一样的，还有那个凤凰，还有那个大雁。这个呢，人物主要有是打猎的形状，还有是那种武术的形状，整个器型看起来是好漂亮的。贴金、银扣还有银钮，应该是放那些比较珍贵的小东西的。西汉时，中国漆器工艺已经达到巅峰，漆木器也成为了皇室贵族喜爱的奢侈品。这件贴金小漆盒纹饰精美，通体珍禽走兽，用贴金工艺剪贴而成，修复完毕后想必又是博物馆中的一件展览珍品。除了水疗，文保人员还会对破损的文物进行整形，这又是怎么回事呢？海昏侯墓出土青铜器，因为咱们整个墓葬整体垮塌，青铜器大部分是挤压变形，像这件状态这样，然后修复的难度也是比较大，像这么一件器物，一个月也不一定修得完。
一件青铜器从出土到展出亮相，要经过取样分析、除锈、整形、补配、除胶、着色、封护等多个工序，往往耗费数月乃至数年之久。南方的土壤多呈酸性，海昏侯墓出土的不少青铜器都有受腐蚀的状况，附着在器物表面的有害锈会持续腐蚀主体，所以如果检测出来有害锈，就要进行除锈处理。我现在是在对这个铜盆进行锈蚀取样，我在这个铜盆内部要进行两个样品，一个做原样，一个做实验。如果检测出了氯离子，说明这个锈是有害锈，就要对它进行处理。因为这件文物在出土的时候被果木压到，所以整个这个底部在出土的时候是变形非常严重的。我们这一步要做的工作主要就是恢复这个文物它之前的形状啊，让观众们让大家看到2000年前它是一个什么样的形状。器物整形它可能得几天才能回过来一点位置，然后我们再加力啊，不停的加力，不能一下子加力过猛它就断掉了，只是慢慢的加力，这是时间是慢慢的积累的。除了变形，青铜器还会有破损缺块的情况，这时就要对残破的地方补配齐全，再将补配处不平整的地方进行除胶打磨。我们现在对这个青铜灯盏进行一个文物保护的工作，现在已经到了补配去除移胶的步骤了。我现在使用的是锉刀清除多余的余胶。文物修复是一项古老的技艺，至今仍保持着师徒传承的传统。优秀的文物修复师要经过时间的磨砺，现在这些年轻人愿意耐得住寂寞，就是在这间斗室里，他们与海昏侯墓出土的文物一起度过了无数安静的时光。这边工作艰苦吗？工作艰苦，打个最简单的比方，我们剥竹简，可能一做就一上午一下午，我们剥竹简剥了9个月。当然还有一个外人可能了解的不多，就是我们文物文保修文物，长期是跟那种剧毒药水，都我们这是在这种环境中，你说戴呼吸罩啊什么东西啊，戴手套那些东西啊，其实是治标不治本的，你要呼吸嘛。你不能1天20小时做工作戴呼吸罩，也会有那种让你特别兴奋和高兴的瞬间。有，就是你发现新的东西，这是最高兴的。尤其是你在这个清理过程当中，突然发现，哎，有一块我们没有发现的文字啊。对，最好的就是清理东西，啪，一个墨字跳出来，那你这一两天就像什么吧，像打了兴奋剂一样的。考古过程其实就是一个。对现场、对古代的一个破案，所以每天你每次动作，用手铲在刮地面的时候，你都不知道下面能发现什么，这是考古的一个最可爱、最能反映它探究奥秘的一个部分。所以考古人他的奉献精神，就是体现他对未知世界的一个探究过程。尽管考古工作条件艰苦，考古人员一般需要住在考古现场，连续记录文物发掘和保护的情况，一年回不了几次家，但海昏侯墓的出现对于从事其中的考古工作者而言有着极为重要的意义。你一辈子能碰见一样这样的东西，刘贺墓这种大型的东西，可能就是珍惜的东西了，也是印象最深的东西了。因为好多文保界的老师也好，老前辈也好，可能他一辈子都碰不到，能碰到就是你的缘。还有一个有成就感的地方，可能就是你在老了以后的时候，带着自己的孙子溜达溜过来，你跟他说这个是原来什么什么修复的，那有成就感，有回忆感。岁月无声，唯物能言。在考古发掘与文物修复的过程中，
人与物的对话，发现者与造物者的交流，都超越了时空。岁月与汗水没有白费，海昏侯刘贺生命中最后的四年献给了这片红土地，也将无尽的文化瑰宝都留给了今天的考古工作者。其中不少珍贵文物的出现，对我们进一步了解古代的文化与生活有着重大意义。这就是孔子，我们说的孔子遗迹。那请先生看，这是背面。背面，背面就是我们上面有孔子像和孔子的弟子的像和他的生平事迹。看，这是框，他那个镜子是镶在那个。像在这个里面的，所以我们看不到，这里有人物，孔子的像就在这里，上面孔子像上面写了孔子，比如他旁边是颜回，他写了颜回，颜回的生平事迹，孔子的生平事迹，真是。孔子衣镜是海昏侯墓出土的最珍贵的漆木器之一。它最让人感兴趣的一个地方，就是会有圣人孔子的像。专家判断，这是迄今发现的最早的孔子像。孔子作为举世闻名的大圣贤，其思想在全世界都有着深远的影响。十八世纪的欧洲曾刮过一阵狂热的尊孔风，法国著名启蒙思想家伏尔泰便是孔子的忠实粉丝，他的书房中常年挂着孔子像。齐思敏教授是汉代史学专家，像其他外国专家一样，从美国远道而来，只为一睹孔子的容貌。Coming here and seeing the Liu He mausoleum and the dressing mirror that we can date to a particular date in the first century BC, this is very important because it has immense meaning for the study of Chinese history and also for the study of world history.除了孔子衣镜和众多精美夺目的金器、玉器、青铜器，海昏侯墓还出土了5000多枚竹简。在专家学者的眼中，这批竹简被寄予厚望，甚至被认为是整座海昏侯墓出土的最重要文物之一。经初步解读，竹简的内容包括《论语》《易经》《礼记》《诗经》《春秋》《孝经》《医书》等重要的儒家经典和古代医书。考古人员发现，海昏侯墓出土的《论语》竟然是失传1800年的《齐论语》。实际上，《论语》在古代是有三个版本的：鲁论、古论和齐论。等于说，齐论在汉魏的时候就失传了。我们现在看到的《论语》和那齐论是不相同的，所以齐论和鲁论和古论最大的区别就多了两篇，一个是问王篇，一个是知道篇。我们在海昏侯竹简里面就发现了知道篇的篇名简，所以我们就认为这一海昏侯竹简里面的《论语》是失传1800多年前的《论语》的齐论版本，也就是说齐论，这是非常非常一个重要的发现。实际上除了论语，在海昏侯墓竹简上记载的易经、礼记、诗经等典籍，都有与现行版本不相同的地方。日前失传1800年的齐论语竹简已经完成扫描，解读工作马上开始，还有孔子像的修复工作也很快进行。尽量用国内国外最先进的设备来做这一块，特别是孔子屏风，因为孔子屏风上面有孔子和他的弟子以及两到三千个他的传记，孔子的话他脸上的表情已经完全看不到了，那个时候我们只有想各种办法，用各种设备来是否能还原他原来的表情出来。海昏侯墓各种珍贵文物的修复进展令人期待，相信随着海昏侯墓的神秘面纱被一点点揭开，
西汉的生活文化风貌将被文物瑰宝呈现得日益清晰。现在啊，海昏侯墓的发掘阶段已经结束了，文物呢也进入到了我们的保护研究还有相关的修复工作当中了。这些文物的面世啊，给我一个最大的感受，就是它其实是凝聚着我们很多一线考古人员和科研人员他们的汗水和心血。随着研究和解读的不断深入，我相信像齐轮语这样的经典典籍再次的重现，汉代贵族的生活细节还有这些珍贵文物的重新还原，不久的将来啊，海昏侯墓还会给我们带来一个又一个的惊喜。